爸爸，你打开啊，闭上眼睛。好吗？可以了，拆开了。又有2个啊！谢谢爸爸。你去叫那个佩佩拿剪刀给你。佩佩，给我拿剪刀。好。紫彩瑶，谢谢爸爸。叫佩佩拿剪刀。佩佩，拿剪刀。好玩喜欢吧？好喜欢。那再给你一个。再给你一个。再给你一个。谢谢爸爸。你自己去拿剪刀吧。剪刀好了吗，罗姐？好啦。这也太疯狂了吧！谢谢爸爸。拆了吧？爸爸，你好厉害呀！我要开始画画了，爸爸，我好看吗？这不好看吗？那我要去见我的闺蜜哟。你，等一下。还有，这是送你闺蜜的。谢谢爸爸。没关系，这个好好玩哟，1人1次哟，好玩一个哟。呀呀呀！1人1个呀呀呀！1人1起呀呀呀！乖，好你们，快点过来呀！别看。我操！开家了，龙姐。来，谢谢。谢谢。哇！妹妹，你要不要试试呀？要不要试试？这个好好玩哟，1人1次哟，好玩一个哟。你的手为什么出来摆摊啊？我哪里小啊？我力不大。好，老板收钱，谢谢你。哇！大奖了！让你欢喜多。妹妹，你有发现？谢谢你啊！这个么么。陆姐，你今天呢一共挣了13块钱，你计划怎么花这笔钱啊？我要送给妈妈礼物，这个好好玩哦。看着你眼睛说我愿意，这颗心交给你，希望你好好珍惜。因为幸福喜极而泣，答应你做自己，做你的情和你永不分离。是不是空调？是。OK，闭上你眼睛。玛丽玛丽玛丽吼，玛丽玛丽玛丽吼，玛丽玛丽，闭上眼睛。玛丽玛丽玛丽吼，玛丽玛丽玛丽吼。睁开你的狗眼！睁开眼睛，滚下去。好，再看爸爸啊！你妈是一个大帅哥，你爸是一个大帅哥。见证奇迹的时候开始啦！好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来，跟妈妈姐姐。
洗个眼，闭上眼睛洗个眼。唱歌去，唱歌。祝生日快乐，阿基宝山祝福。OK， 睡觉吧。哎呦，我的妈，这个太大了吧！哪个？这个是不是？这个。啊，放下。你去外面等爸爸先买单。找一下你的冰淇淋。果然是。看这个马了，哇，还有马虎。还有一个，闭上眼睛。对，不要着急啊，看过来。谢谢爸爸。哎，等一下，可以给爸爸先吃第一口吗？可以。哎呦我的妈！没事的，我还有骨油。看看这不健康，爸爸给你准备了你最爱吃的西红柿。谢谢爸爸。不用谢，爸爸吃大的。钱就不要浪费啊！真的是无法无天了。我一天不行，你永远只是个太子。猫姐就叫啊，爸爸。你猫姐就叫啊。精致宝宝如何上厕所？先测一下马桶的细菌是否超标，再戴上手套做个简单的消毒。整个厕所也要做全面的清洗，马桶还得来一次深层的清洁。好香呀！女儿喜欢的蜡烛点上，女儿喜欢的香薰也要点上，加湿器也要安排上。女孩子一定要注意隐私安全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当然要准备点吃的。再来一瓶82年的 Coca-Cola。哇塞，露西！起来！小露西！今天因为特别简单，家里的调味料是不是没有了？ OK， 给爸爸买一瓶酱油，买一袋盐。知道。来走。醒来，哪怕是心情很难。
转身放开，看着小猪挑眉来让我们我的旅途就在一生循环往复。拿不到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我帮你拿。谢谢姐姐。我喜欢你的似我般的风景，喜欢你的哎呀，我的大宝贝回来啦！哎，等一下，你看，今天露西的任务完成的很曲折啊，高层货架上的东西一直拿不到。是吗，露西？没关系的，露西已经很棒了。爸爸再给你一个奖励，好不好？好。奖励呢，其实是这个小小想干的事。露西啊，现在正是成长的关键期，钙的营养补充要跟得上。小闪他们家这款有钙、镁、锌、K2、D35线营养搭配，把钙修饰了补进身体里啊。小小一条就有250毫克钙含量，少了一项就属它钙量高，而且配方很安全，没有其他乱七八糟的添加。像露西这么大，宝宝每天1条就可以了。酸酸甜甜的陈皮味啊，我们露西可爱喝啦。爸爸不喝完啦。钙，我看看宝贝今天买了什么啊？耶，买对啦，耶。酱油。啊，有干吗？有干吗？一个西瓜，2个苹果，3个荔枝。Let's go。嘿，吼嘿嘿，怎么这么可爱的？要这个是吧？还是要这个？来，叔叔给你挑个熟的吧。你确定是要这个吗？好的，再见。我买到啦，赶紧去。你买了什么呀？买了什么给爸爸看？你买错了。你这个是奇异果啊，跟老板说要西瓜跟苹果，好吧？我就不要，我就不要，我小啊，我太小啊，我就不要。我要水果。啊，要什么水果呢？西瓜。西瓜。一个西瓜。啊，要多少一个是吧？要冰的还是不冰的？来，这个好不好？够不够？来，过来吧，53块，拿得动吗？这么重，哥哥帮你拿出去门口。谢谢一下西瓜，谢谢哥哥的。这个卖错嘛？你拿的这个，谢谢哥哥。完成任务开心吗？爸爸给你点价。耶，30块钱在这个广场买一个你最喜欢的玩具，去吧。小鸟，小鸟在哪？小鸟。自己来吗？你自己来这里吗？你跟谁来？你跟谁来的？自己来的吗？你自己过来吗？你要做马赛吗？去做马赛吗？不是，你要干嘛？我要去小鸟。小鸟。小鸟。你要买什么啊？我要买小鸟。买小鸟。买小鸟，小鸟在那边。小鸟呢？在那里。咦，你在干嘛呀，宝宝？干嘛呀，宝宝？你要买什么呀？要买吃的。
你刷这个吧。多少钱？你喜不喜欢？好，这个好不好？好，来数怎么买的？成年的。你的包包呢？买一个吧，不准放在这里啊。那我要买那个吧，他那个帮我拿一个。我想要，你给他放盒子里，放盒子里面。8点啊！这个吧。钱拿过来吧。奖给我吧。好的，谢谢。买到啊！爸爸，我买到啊！拿到啊！爸爸，我拿不到啊！你买的什么？买的黑色小鸟。黑色小鸟啊？这是你买的玩具啊？看爸爸这么瘦啊，给爸爸买个鸡肉跟韭菜。爸爸啊，我是寿司师。钱呢？给 ，Let's go。够啊！我拿大奖。对，拿这个吧。好，这个吧，好不好？好。谢。我要买这个是红心。哦，你要买这个是吧？嗯。好的，你来选。我。选了哈。谢。Hello，狗狗。狗狗，不要去杀它。汽车靠了，是靠了，走开！啊，韭菜。韭菜呀，韭菜是不是？狗狗，走开！这阿姨帮你弄哈。走开！哎呦，好的，谢。还有，我还要猪肉，还要猪肉，还要什么？猪肉。猪肉啊？要肥的，要瘦的，要哪个？肥的。瘦的。肥的。这么多啊？就这个哈。好的，拜拜。拜。爸爸。你觉得自己棒不棒？谢谢爸爸的。今天恭喜你完成任务了，来耶！妈妈买一瓶酸奶，给爸爸买一瓶可乐。Let's go。你要什么？我要自己可乐给爸爸喝。你要什么？我要一瓶可乐给爸爸喝。还有吗？还有一瓶可乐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还有妈妈的。妈妈的什么？妈妈的酸奶。妈妈的奶茶。妈妈的奶茶吗？我要。要可乐还是要奶茶？这两个都要。我说你是要可乐还是要奶茶，还是两个都要？两个都要吗？两个都要，看一罐。那山姆，可口可乐。OK， 这两个，对不对？先给爸爸，拿给他。我买到啦！你干嘛去？我的妈！你快过来！来，你想干嘛？你还想干嘛？你还想干嘛？那我可以买这个吗？你想要哪个？哦，你要问爸爸的意见，能不能买这个是不是啊？给爸爸看看。啊，你拿过来给爸爸看看。啊，你想要这个是吗？你问爸爸的意见是不是啊？哎呦，我的大宝贝，你为什么你喜欢这个是不是啊？好吧，那爸爸答应你可以买啊，买吧。
关系，嘛。要不你就把这所有的蔬菜买回来，行不行？来，去过去 ，Let's go。要买啥啊？买菜买菜呀、买什么菜呀、啊你要买什么菜呀、你看啊，特别可爱，特别可爱。走吧，你要买什么去那里拿呀？拿菜啊？你说你要什么菜去这儿？你要哪一个菜？我要这小小的菜。哪个？这个吗？不是。你把名字说出来。这个是香菜，你是不是要香菜？那你要什么？小小的。走吧。你不是要买菜吗？走吧。喂我。哇，好多玩具，你来啊！来，我给你。来，拿去。哪个？我要这个。要这个呀？你要2个吗？要2个呀？姐姐一个。姐姐一个呀？你给姐姐一个呀？当我们的宝贝回来啦，太晒了，赶紧回来。买了什么？不知道了。啊？你就买了一个玩具啊？我要你买蔬菜，蔬菜在哪里？它在这里。奇异果，买几个？行，可以啊。奇异果啊！奇异果！奇异果，去吧。奇异果。要苹果是吧？奇异果。来，奇异果在这里。要几个呀2个。 2个是吧？叔叔帮你挑还是你自己挑？今天吃的哈，叔叔给你挑2个，今天能吃的哈。这个太硬了。叔叔这边给你挑2个熟一点的。1个还是2个？1个啊。来。还要其他吗？还要不要别的呀？就1个奇异果。好嘞。那钱呢？钱你付还是爸爸付？爸爸付。那你手上拿的钱你还要爸爸付啊？爸爸你付吗？爸爸你付。我要。哦，你付好嘞。那叔叔收你20块啊。找你7块，小朋友，这里还有1张。拜拜。拜。我买到了。你买了几个呀？1个呀。为什么只买了1个？刚才不是说买2个吗？钱不够。魔镜有魔镜，学镜好看。
你不要笑哟。好看吗？看呀。搞嘟嘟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哇！Everything Hazarama happy go to好吃啊！立正，敬礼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家里几口人？2个。谁呀？爸爸和妈妈。那爸爸呢？你才是个猪的！30块钱给我一家3口买个午餐，能不能做到？做到。够。这快钱了。干嘛？给妈妈。你要什么呀？打粉，给妈妈吃。露西，你看一下这个可以吗？仔细的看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露西，你的外卖到了。一眨眼的午餐就吃这个呀？爸爸呢？不用吃糖，我赶紧去刷牙。不然我。过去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你刚刚买的酸奶是不是啊？我把它倒在这个陶瓷上啊，再把它擦干净是不是啊？然后再帮它刷牙，刷牙。这个又是一个陶瓷是不是啊？来倒上去。这个我们就不擦了啊，我们等3天之后。3 days later。你看看这个。好的。这个呢？这个呢？所以我们不及时刷牙的话，我们牙齿就会像这个陶瓷一样，干嘛？烂掉是不是？烂掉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像这个陶瓷一样，比如我们喝完酸奶呀、奶奶呀、糖果呀、冰淇淋啊、小果冻啊这些甜的，要及时干嘛？刷牙。今天考你一个数学题，答对给你10块钱。OK。这个是什么字？汉字。什么汉字？不知道。我这样问你啊，爸爸的工作是为了挣什么？公鸡。不是，爸爸的银行啊，存的是什么？存款。那存款用的是什么来存的呢？公鸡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妈呀！爸爸的小金库，俗称吃饭什么？一碗。到了，不要加入妈妈。不要告诉妈妈，我们是一人一半，行不行？来吧，你一半我一半。谢爸爸。别废话，520啊，给妈妈买一份小礼物，给爸爸买一个水果。你这里这么多私房钱，你自己爱买啥买啥 ，Let's go。某小姐。Let's go。爸爸，给妈妈，要买到啊，给妈妈帮我拿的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在这里吃不起了。怎么这么久啊？妈
头大汗了，你干嘛去了？就买了一样啊。他刚刚买到一半就出去玩了。你过来，今天买东西的任务是不是没有完成，就中途出去玩了，是不是？你先别亲我啊，我能明白你的感受啊。爸爸小时候呢也是特别贪玩的啊，爸爸呢也支持你玩，但是你有没有发现，你每次完成任务之后回到家，爸爸是不是特别开心？那这次宝宝没有完成的话，爸爸是不是有点小失落呀？我肚子爸爸。没关系，其实我们可以这样子，露雪，我们每一次都要有目标感。我们设定好目标之后，我们就想方设法的去完成它，然后完成这件事情之后，我们再做下一件事情，知道了吗？就像今天这样，是不是？宝宝如果先把购物的任务完成了，然后再去玩，那这样子爸爸是不是很开心？宝宝也很开心，对不对？好了。所以我们从小就要有什么？目标。